有缘人，当你看到这条影片的瞬间，好运之门已悄然为你和家人打开，幸福的旅程正式开启。别忘了轻轻动动手指，点个赞，这可是为好运添砖加瓦的好机会。在评论区写下吉祥如意这4个字，更是能为家庭注入满满的福气，让家道兴旺，生活幸福美满。亲爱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玄清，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今天我们要聊的话题是，不管家里有多富裕，这5种颜色的窗帘，如果能避免的话，最好还是不要挂。这可不是什么迷信说法，而是有着实实在在的科学道理作为依据的。朋友们，当我们每天早晨醒来，眼睛刚刚睁开，第一眼看到的东西，很可能就是我们家里的窗帘。窗帘这种东西，乍一看似乎很普通，很容易被忽视，但实际上，它不仅仅是用来遮挡阳光和保护隐私的工具。如果选择得当，窗帘能够为家里增添不少氛围感，让我们住得更加舒适惬意。但如果选择不当，那可就会带来一堆麻烦事。就好比我们去饭店吃饭，如果菜品的味道很好，同时环境也很舒适，那么这顿饭吃起来就会让人感到非常惬意，心情愉悦。相反，要是菜品难以下咽，再加上周围环境嘈杂喧闹，那么这顿饭就会让人感到非常糟心。窗帘的选择也是同样的道理，如果选对了窗帘，家里就会显得温馨又舒适，但如果选错了窗帘，就可能会对人的心情产生负面影响。首先，我们来看看第一种不太适合挂的窗帘颜色——大红色。大红色是一种极具代表性的颜色，它象征着喜庆和热闹。在逢年过节的时候，家里挂上大红色的装饰品，整个氛围瞬间就被烘托出来了。然而，如果将大红色的窗帘常年挂在卧室里，情况就不一样了。晚上睡觉的时候，如果周围的环境光线太亮或者过于刺眼，人很难进入深度睡眠状态。大红色的窗帘颜色非常鲜艳，就像一面巨大的红色屏障一样。白天，阳光透过它照进卧室，会让卧室显得格外明亮。而到了晚上，即便外面的光线并不强烈，透过这鲜艳的窗帘，卧室里也会弥漫着一种不太柔和的光线。这种光线会直接影响我们的睡眠质量。从心理学的角度来看，红色是一种相对比较刺激的颜色。在色彩心理学中，红色通常与激情、活力、危险等概念联系在一起。如果长时间处于红色的环境中，人的神经系统会受到一定的刺激，容易让人产生焦虑和烦躁的情绪。我们每天下班回到家，本希望在卧室里好好放松身心，缓解一天的疲惫，但是一进卧室，看到那鲜艳的大红色窗帘，心里难免会感到不安，情绪也会变得浮躁起来。在这种环境下，又怎么可能好好休息呢？卧室的主要功能是提供一个安静、舒适的氛围，让我们能够放松身心，进入甜美的梦乡。虽然大红色的窗帘看起来很美观，但它的颜色特性决定了它并不适合挂在卧室里。为了能够拥有良好的睡眠质量，为了营造一个宁静、舒适的休息空间，我们最好还是避免在卧室里挂大红色的窗帘。那么，我们可以选择一些颜色柔和、淡雅的窗帘，比如米白色、浅蓝色、淡粉色等。米白色的窗帘就如同一位贴心的守护者，静静地伫立在窗前。清晨，第一缕阳光轻柔地透过米白色的窗帘，洒在柔软的床铺上。这种光线并不刺眼，反而带着一种恰到好处的温暖，仿佛母亲的手轻轻抚摸着脸庞，让人感到惬意与舒适。夜晚，当城市的喧嚣渐渐褪去，米白色的窗帘能够过滤掉外界杂乱的光线，为我们营造出一个静谧的小天地，让我们在温馨的氛围中安然入睡。浅蓝色的窗帘也有着独特的魅力。想象一下，结束了一天忙碌的工作，拖着疲惫的身躯回到卧室，轻轻拉开浅蓝色的窗帘，仿佛就能看到那片无垠的蓝天。这种颜色能让我们的思绪瞬间飘远，忘却一天的烦恼与压力。在炎热的夏天，
浅蓝色给人一种清凉的感觉，就像一阵微风拂过，吹散了燥热与烦闷。而在寒冷的冬天，它又能带来一种宁静与祥和。而且，浅蓝色对于缓解眼部疲劳也有一定的作用。当我们长时间盯着电脑或手机屏幕后，回到卧室看到那片浅蓝，眼睛仿佛得到了放松和治愈。但粉色的窗帘则充满了浪漫与温馨的气息。对于女性来说，淡粉色就像一个梦幻的童话世界，满足了她们内心深处对美好的向往。在卧室里挂上淡粉色的窗帘，整个房间都弥漫着一种甜蜜的氛围，仿佛置身于一个浪漫的花园之中。当我们心情低落的时候，走进这样的卧室，看到那柔和的淡粉色，心情也会不由自主地变得愉悦起来。对于情侣或者夫妻来说，淡粉色窗帘更是增添了一份浪漫的情调，让彼此的感情在这温馨的氛围中更加深厚。除了这些颜色，淡绿色的窗帘也是一个不错的选择。淡绿色代表着生机与活力，就像春天里刚刚发芽的嫩叶，充满了希望。它能让卧室充满清新的气息，仿佛把大自然的气息带进了房间。在淡绿色窗帘的映衬下，卧室里的绿植也会显得更加生机勃勃，整个空间充满了生命的活力。我们在选择卧室窗帘的时候，不能仅仅只看外观是否好看，更要考虑到它的颜色对睡眠和心情的影响。毕竟，卧室是我们每天都要休息的地方，一个舒适宁静的环境对于我们的身心健康至关重要。所以，为了能够拥有高质量的睡眠和美好的生活状态，我们一定要谨慎选择窗帘颜色，用柔和、淡雅的色调为卧室营造一个温馨的港湾，让我们在忙碌的生活中有一个可以放松身心、享受宁静的地方。接下来，我们来谈谈第二种不太适合挂的窗帘颜色——黑色。黑色本身给人一种神秘、深沉的感觉，有时候甚至显得很酷。然而，如果将黑色的窗帘挂在客厅里，情况就会变得有些不太理想。想象一下，当我们走进一个客厅，首先映入眼帘的是一片漆黑，那种感觉肯定不会太好。客厅是我们接待亲朋好友、家人欢聚一堂的重要场所，它应该是一个充满阳光、明亮开阔的空间。只有在这样的环境中，人们才能感到放松和愉悦，也才愿意长时间停留。然而，如果挂上了黑色的窗帘，情况就完全不一样了。黑色的窗帘就像一道厚重的屏障，将阳光和外界的明亮完全隔绝在外，让整个客厅变得昏暗无光。这种压抑的氛围，就像走进了一个没有窗户的黑漆漆的屋子，心里难免会感到不舒服，甚至有些压抑。除了视觉上的压抑感，黑色窗帘还有一个不容忽视的缺点，那就是它容易吸收热量。我们都知道，夏天的时候阳光是非常强烈的，如果阳光透过黑色的窗帘照进屋里，那么黑色的窗帘就会像一个巨大的吸热器一样，将阳光中的热量全部吸收进来。这样一来，屋里的温度就会迅速升高，变得特别热。为了应对这种高温，我们不得不将空调的温度调得更低，才能勉强保持室内的凉爽。这不仅增加了空调的能耗，还可能对我们的身体健康造成一定的影响。那么，客厅的窗帘应该选择什么颜色呢？其实，选择一些明亮、柔和的颜色会更好，比如米白色、浅灰色、淡蓝色等等。这些颜色不仅能让客厅显得更加温馨舒适，还能有效阻挡阳光中的紫外线，同时柔和地将阳光洒进屋内，营造出一种明亮而不刺眼的氛围。在这样的环境中，无论是接待客人还是家人聚会，都会让人感到特别愉快和放松。而且，明亮柔和的窗帘颜色还能与客厅中的其他家具和装饰形成和谐的搭配。例如，如果客厅沙发是浅色的，那么选择一款米白色的窗帘就能与之相得益彰。如果客厅墙面是淡蓝色的，那么选择一款同样淡蓝色的窗帘就能让整个空间更加统一和协调。总的来说，尽管黑色窗帘有着它独特的魅力和风格，但在客厅这个特定的空间里，它并不是一个好的选择。
为了营造一个明亮、温馨、舒适的客厅环境，我们还是应该选择那些明亮、柔和的窗帘颜色，这样不仅能让我们的客厅更加美观大方，还能让我们的生活更加愉悦和幸福。再来说说第3种不太适合挂的窗帘颜色，紫色。紫色通常代表着高贵和优雅，很多女孩子都非常喜欢这种颜色。然而，如果把紫色的窗帘挂在书房里，情况就有些不太理想了。为什么呢？因为紫色是一种极具浪漫色彩的颜色，当人们看到紫色时，脑海中很容易就会浮现出各种美好的画面，从而产生遐想。想象一下，当我们坐在书房里，本应集中精力投入到学习或工作中，但眼前的紫色窗帘却像一个无形的诱惑，不断地勾起我们的思绪。我们的注意力就像一只调皮的小鸟，一会儿被窗外的风景吸引，一会儿又被窗帘的紫色所牵引，一会儿想起今天和朋友约好的聚会，一会儿又憧憬着未来的旅行。这样一来，学习效率肯定会大大降低。就好比开车的时候，如果周围环境太嘈杂，比如有刺耳的喇叭声、嘈杂的人声，就容易分心，注意力无法集中在前方的道路上，一会儿看看路边的行人，一会儿又留意旁边的车辆，这样开车很容易出事故。学习其实也是一样的道理，它需要一个安静专注的环境，只有在安静的环境中，大脑才能更加清晰的思考，思维才能更加敏捷的运转，从而更好的吸收知识，提高学习效果。而紫色的窗帘恰恰破坏了这种安静专注的氛围，它那浪漫的特质会不断干扰我们的思维，让人难以静下心来。因此，书房的窗帘最好选择一些简洁大方的颜色，比如白色。白色纯净而明亮，给人一种清新整洁的感觉，能够让人心情舒畅，更加专注于学习。又比如米色，它温暖而柔和，不会过于刺眼，也不会分散注意力，能够营造出一个舒适的学习环境。在书房这个学习的空间里，我们要尽可能排除一切干扰因素，让自己能够全身心地投入到知识的海洋中。而窗帘作为书房的一部分，它的颜色选择就显得尤为重要。一个合适的窗帘颜色，不仅能够为书房增添一份美感，更重要的是能够提高我们的学习效率，让我们在学习中取得更好的成绩。所以，大家在选择书房窗帘颜色的时候，一定要慎重考虑，避免选择像紫色这样容易让人分心的颜色。第4种不太适合挂的窗帘颜色是黄色。黄色通常代表着阳光和活力，看着确实能让人感到心情愉悦。然而，如果把黄色的窗帘挂在儿童房里，情况就有些不太合适了。曾经有这样一个例子，一位小朋友的父母非常疼爱他们一心想要为孩子打造一个温馨又充满活力的儿童房。他们认为黄色象征着阳光和活力，如果将儿童房布置得充满黄色元素，孩子肯定能在这个小天地里健康快乐地成长。于是，他们精心挑选了一块黄色的窗帘，挂在了孩子的房间里。一开始，一家人并没有觉得有什么不妥，但没过多久，问题就出现了。小朋友晚上睡觉的时候总是睡不安稳，原本能够一觉睡到天亮的孩子，现在却频繁醒来，翻来覆去，还时不时的哭闹，这可把孩子的父母急坏了。他们想尽了各种办法哄孩子入睡，但效果都不明显。后来，孩子的父母开始仔细观察房间的环境，试图找出孩子睡不好的原因。经过一番仔细排查，他们终于发现了问题所在，原来是那块黄色的窗帘在作祟。黄色的窗帘本身颜色比较明亮，在白天的时候，阳光透过窗帘照进屋里，会让房间显得格外亮堂。而到了晚上，即便拉上了窗帘，由于黄色窗帘对光线的反射作用，房间里还是会有一些亮度。在这种黑暗环境中，这种光线显得格外刺眼，从而直接影响了小朋友的睡眠。从科学的角度来看，黄色是一种比较明亮的颜色，容易刺激孩子的眼睛。孩子的眼睛正处于发育阶段，
对光线比较敏感，在睡眠的时候，孩子需要一个相对黑暗、安静的环境，这样才能让大脑和身体得到充分的休息。而黄色窗帘所带来的光线干扰，会让孩子的神经系统始终处于一种相对兴奋的状态，难以进入深度睡眠，自然也就睡不踏实了。所以，儿童房的窗帘选择其实是一门大学问。为了让孩子能够睡得更香、更踏实，我们最好选择一些柔和、温馨的颜色，比如淡蓝色、淡粉色或者拟白色。这些颜色不仅能让房间看起来更加温馨舒适，还能为孩子营造一个良好的睡眠环境，让孩子在甜美的梦乡中茁壮成长。最后一种不太适合挂的窗帘颜色是绿色，绿色通常代表着生机和自然，看着确实让人心旷神怡。然而，如果把绿色的窗帘挂在厨房里，情况就有些不太理想了。厨房是一个充满烟火气的地方，也是油烟比较重的区域。平时我们做饭的时候，不管是煎、炒、烹、炸，哪种烹饪方式都会产生大量的油烟。这些油烟就像调皮的小精灵，在厨房里到处乱飘，一会儿附着在墙壁上，一会儿又钻进橱柜的缝隙里，让人防不胜防。如果这个时候在厨房挂上了绿色的窗帘，那可就给了油烟可乘之机。油烟会像胶水一样紧紧附着在窗帘上，刚开始的时候可能还看不出什么明显的变化，但时间一长，问题就来了。原本鲜艳亮丽的绿色窗帘会渐渐变得脏兮兮的，上面布满了油渍和污垢，就像一幅被弄脏了的美丽画卷，让人看了心里很不舒服。而且沾满油烟的绿色窗帘特别难清洗干净。大家都知道，油渍一旦附着在物体表面，就很难去除。你可能会用各种清洁剂，使出浑身解数去擦洗，但效果往往不尽如人意。就好比穿了一件白色的衣服去厨房做饭，做完饭之后，衣服上全是星星点点的油渍，不管怎么洗，那些油渍就像顽固的敌人一样，始终不肯离去，衣服再也恢复不到原来洁白如新的样子了。绿色的窗帘也是同样的道理，一旦被油烟污染，想要让它恢复如初，那可真是难上加难。因此，在选择厨房窗帘颜色的时候，我们还是应该多考虑一些实际的因素。厨房的窗帘最好选择一些容易清洗、耐脏的颜色，比如深灰色、深棕色或者深蓝色等等。这些颜色不仅看起来沉稳大气，而且就算沾上了油烟也不太容易显脏，清洗起来也相对容易一些。这样一来，我们就能省心不少，不用为清洗窗帘而烦恼，也能让厨房始终保持干净整洁的环境。毕竟厨房是我们每天都要使用的地方，一个舒适卫生的厨房环境，不仅能让我们在烹饪过程中更加愉快，也能让我们吃得更加健康。所以在选择厨房窗帘颜色的时候，一定要慎重考虑，可别让绿色的窗帘给厨房的卫生拖了后腿。朋友们，听了这些介绍，是不是觉得窗帘的颜色选择还挺有讲究的？其实生活中很多看似不起眼的小事，背后都隐藏着科学道理。希望大家在以后选择窗帘的时候，能多考虑这些因素，选一款适合自己的窗帘，让家里变得更加温馨舒适。好了，这期影片到这就结束了。如果大家觉得这个视频有帮助，或者让您有所收获，就请点赞支持一下吧。您的支持是我持续创作的动力源泉。同时，别忘了订阅我的频道，更多精彩内容正在路上，期待与您下期相遇。